有讲到两个较重要会分唔对的或者迄个啥昂声甲昂声我直接讲迄个昂声就是咱寒着的时阵讲话安尼昂声所以昂声是10片买当讲10片鼻塞的时候浓浓的鼻音迄叫做昂声讲我听你今仔日讲话那昂声，你敢有寒着你有感冒吗？这是咱真直听到，这叫做昂声啊，搁有另外一款是先天带来的先天地带的昂声亲像讲伊若是唇腭裂咱就讲做伊若是气喙的人讲话就会硬你要读作硬还是读作硬这两个音拢会使迄个硬这个呢硬是什么？迄个声音其实迄个就是代表含糊不清的意思啦。迄个硬是讲话暗声的意思所以硬讲话声音就是迄个暗声乌暗的暗暗声搁安怎呢？搁这个搁含糊不清啦所以这款是先天带来的一般咱讲的昂声，就是迄个鼻音迄个真重听到昂声，听到迄个声音就会较暗声，恁听有清楚昂声是这鼻音这个鼻啊，迄个声，咱讲迄个鼻音真重伊讲话你听到就较暗啦比较暗，叫做听到较暗声。好另外一个是昂声，迄个昂声的昂咱昨有讲过来，咱的教典应该是这批就会出来啊咱的教典这批就会出来。我等下拄好有写到这条词昂声的昂咱就写这个兴旺的旺，兴旺的旺这个读作昂声，昂声就是大声的意思啦大声的意思。但是咱昂声的用法毋是伫咧强调讲话的音量就讲伊即个人讲话足大声，咱袂去这都爱分得清楚，咱就袂使讲伊讲话真昂声，安尼毋对。你若要讲他讲话的音量很大声是那个音量很大，咱是讲伊讲话真大声迄个所在爱用大声你袂使用昂声。昂声本身虽然是大声无毋对，但是伊的重点伊的重点无伫个音量，伊的重点较活伫个用伫用即个人讲话的啥的态度，即个人讲话开口，所以昂声呢，就是讲伊讲话当然是大声，但是伊款大声就是感觉讲小可摇摆啦小可摇摆讲话安尼咱讲安尼已经有一个开口咱做有足好做的讲好煞毋知影伊搭都较有钱呢竟讲话安尼偌昂声咧这咱就会当听到人嘛是差不多拢真侪人安尼用若无就人有当时甲你开啦讲哇你搭讲话会昂声咧你搭讲话会昂声所以咱迄个第一强调昂声的昂，就是写这个旺旺仙贝迄个旺啦，写迄字过来呢，就是讲伊的昂声是大声无毋对，但是呢，伊的强调无伫个音量，强调是伫个讲话迄个开口迄个态度。好，相信咱应该有清楚来，过来咱来讲一个或者